大家好呀，我是克拉克拉，今天来带你们看我的制冰机。拍了我家客厅的全景，是为了让你看一下这个制冰机到底有多小。它的尺寸大概就像电饭锅那么大吧。因为它是高频使用的厨房电器，所以我还是把它放在客厅来使用。和旁边的面包机差不多大的，我这个面包机是 ACA 的旧款，乡下的房子里面用的是新款。制冰机呢，现在还有10几秒就要出冰了，还是有点魔性的。那一瞬间就有一点春暖花开、大地消融的感觉，刷刷刷刷刷，变魔术了。然后冰块就会被自动推进器推到下面的小抽屉里面去，同时它会退回原处，开始下一轮的制冰。来，让我们看看这个小冰块吧。这个是大力的子弹头冰块，用的是纯净水，所以冰块出来就是特别透明的。如果你用自来水砂块煮的话，冰块就是白色的。然后再带你来看看它的做工。它这个盖子是双层的，中间有保温功能，所以呢，它的制冰的保温性就比较好，不会说我这边的冰块刚做完，下面的冰块就化了。我们可以等到抽屉里的冰块挤满之后，再一起倒入冰箱。这个已经化了一会儿了，但是冰块的大小还可以哦。制冰机的正确用法呢是现制现吃，但是有的时候如果第二天有聚会，我们也可以提前做一些放在冰箱。把它倒入冰箱之后呢，隔一会儿等它比较冻的时候再拿出来稍微摇一摇，这样冰块和冰块就不会拉在一起。我日常呢吃完午饭之后就眯一小会儿，把制冰机打开，等我睡醒之后我就得到一大桶冰，做点什么冰咖啡、冰饮料足够用了。下面就是你们最关注的价格了，这个款在官网的价格是799，我这里嘛，你看屏幕嘛，谁说制冰机是智商税了？自从有了制冰机，我家的那些硅胶冰盒都被我给扔掉了。科技进步不就是为了让人可以变得更难一些吗？